生命不息，折腾不止。大家好，我是老高，欢迎您和我一同见证一个新频道从零开始的成长。今天我们来聊一下 Docker 的图形化管理工具 Potainer 以及 Edgar 的 Home 简单的安装和应用。老高在 B 站发起的投票，支持 Docker 的应用程序的稍多一些。然后在管子上也发了一个投票。ESXi 各种系统的折腾的稍多一些，还有在折腾的这个交流组里头也发了一个投票，也是 Docker 下的容器应用，比如这个 Edgar Home 等等，这个投票比较多一些。做了一个总结 ，Docker 下的应用以微弱的票数胜出，所以今天咱们简单的聊一下 Docker 下的这个应用。下面开始啦。本期咱们先简单的聊一下 Potainer 这个图形化的 Docker 管理工具，还有比较热的这个 Edgar 的 Home， 号称是全球去广告最强的软件。首先我们先搭建一个环境，咱们用 LXC 先建立一个，比如 Debian， 在 PV1 的 shell 下面先把这个 LXC 的这个国内源给换上。我先复制一个备份出来，然后添加上这个源的地址，然后重启一下这个服务。稍等一会儿，正在连接。好了，连接好了，我们下载一下 LXC 的这个模板。果然安装了国内源下载的要快多了。我们点击这个创建 CT， 像之前视频里面我们做过 CT， 然后创建 Debian 和这个 Jellyfin 的 Docker， 也做过Ambi Server， 当时也创建过这个 LXC 的容器。这儿我们要建一个有特权的容器，要把勾去掉。磁盘大小50个 G 吧，可以按需来设置。CPU 4核，然后内存2个 G。网络这儿要是指定好它的静态 IP， 比如这儿是用的 8.123。-24 表示的是3个 225.0 的子网延码，网关是 8.1， DNS 域是 8.1， 然后完成。等待一下安装进度完成。Task OK。任务完成。然后我们这个勾选嵌套刚才是不能选的，因为你选了一个特权的容器，所以它是个灰阶的，不能选。所以过一会儿我们要再选这个勾选嵌套，否则这个 Docker 的话，它是不能够有权限运行容器的。我们现在在 PV1 的 shell 下面。先把这个 LXC 的配置给改一下，进入这个 Debian 的这个配置，然后把这句参数给复制上。这句参数呢不加的话 ，Docker 也是提示缺少权限，不能运行那个容器，所以说要加上它。Ctrl+X+Y 回车，保存并退出。然后我们进这个 Debian， 它的选项里头，首先把开机启动给打开，然后看这个特权的容器，然后功能这儿就可以选了，把嵌套 NFS 和 SMB 都打开，
这个准备以后再用这个挂载硬盘的时候要用这个。然后我们登录，这个开启第三方 SSH 工具的话是因人而异，有需要的话就把它开启。修改一下 SSH 的配置文件，2个参数改成 yes，Ctrl X Y 回撤，然后重启 SSH 服务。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 Debian 的国内的源加上，然后备份一下那个 list 文件，然后把这个国内的源复制进去。建议还是用这个中科大的，因为之前有不少网友反映阿里的那个源现在不好使，可能阿里给删了不少东西，总是提醒少这个少那个的。更新一下列表，然后升级一下 Debian。一键安装 Docker， 先把这个应用给装上。工具装完了之后呢，才能用这个命令。经过一个漫长的等待，我这个地方是8倍速的加速了。装 Docker 很慢的，耐心等待一下。看到这个页面呢，这 Docker 就装完了。然后我们要设置一下。首先启动 Docker 的服务，然后把 Docker 设置成开机启动。下面就进入安装 Patinner 的环节。这条命令行复制过来。首先它要下载这个 Patinner 的镜像，也是一个漫长的过程。建议大家还是用英文原版的 Patinner 比较好，因为中文的一个是版本太旧了，适配翻译的这个版本太旧，支持的跟不上这个原版的快速度。再一个呢 Patinner 里面就那几个单词，拿指头可以数过来，并没有很难。经常用的话，这几个单词都已经认识了，没必要用中文的。个人意见仅供参考。这儿把咱那个 Debian 的 IP 设上，然后端口默认是9000啊，我那9000被占用了，我改成了9001，这个无所谓。然后新版的 Patinner 是12个字符，然后老版的是8个字符。设置密码的时候注意一下。然后这儿连进去，我们的这个 Patinner 的安装就到此结束了。下面进入这个 Edgar Home， 号称全球最强大的广告屏蔽的软件。当然，它也是这个本地 DNS 的一个软件。装了 DNS 过滤之后，效果很明显啊，开网页的速度基本上都是秒开。这是它官方的安装命令，你可以看一下，里面要开的端口非常多呀，什么536676880，因为它正常用是要用80的，所以咱们这个 Docker 里面如果有其他容器，这些端口太多了，它甚至会占80端口，它影响其他容器运行啊，所以我们这儿考虑用这个Mac VLAN。这个 Mac VLAN 的话是一个虚拟的网卡，它是在 Docker 下面的，它会联系主路由，然后获得这个 IP 地址，主路由给它 DHCP 分配一个 IP， 或者也可以手动来设定一个静态的 IP， 局域网的 IP 也就所有的端口都是打开的了，这样省得这么多端口都要去手动的映射一下。
首先我们要安装这个 NetTools 工具。安装完了就可以用这个 ifconfig， 然后这儿可以看到我们的 Docker， 还有我们的这个网卡 ETH0， 它的名字叫，它的 IP 地址是什么，都可以看到了。我们需要的是这个网卡的名字，然后我们建立用 Docker Network， 用这个命令来建立一下。然后是80段24，那就是 255.25.25.0， 然后81的网关，然后网卡的名字是 ETH0， 后面是你自己起一个 MacVLAN 的名字，你自己起一个都可以。看好这个反馈是一串字符，这是表示成功了。我们可以进这个 Patina， 然后点 Network， 看一下这个 My MacVLAN， 这是我起的名字，它已经成功建立了。Administrator 建立的，是这个管理员账号建立的。然后对它的网关啊，它的这个 IP 的网段都有。下面我们就用这个 Patina 图形管理工具来建立这个 Edgar Home， 我们只需要复制后面这一段就可以了。前面这段命令行是直接用 Docker 的命令来下载这个镜像的，我们这儿用这个 Patina 就不用输前面的命令了。这里是手动输入这个映射的端口，因为我们要用这个 MacVLAN， 所以就不用手动来输这些端口号了，太多了。首先是这 volumes， 看 volumes， 这是容器的地址和这个 host 主机的地址要都填写上，点一下后面的 bind 就可以输入了。后面是 host 的地址，前面是容器的地址，点 bind 切换一下。Network 里面选我们的 My MacVLAN， 然后可以设一个固定的 IP， 这个 IP 就是访问 Edgar 的它的 IP 地址以后，也就是我们局域网内自己建的 DNS 服务器本地的 DNS。Restart policy unless stopped 就是一直运行，除非是停止了，它就不再运行了。也就是如果发生了 bug 或者是什么特殊情况崩溃了，它就不再运行了。然后点 deployment the container deployment in progress， 部署正在进行，等待一下。好了，完成了，显示 running 正在运行。然后这儿有个点要注意一下，第一次登录它那个端口号默认的是3000，这是初始化的界面的端口号。等咱们初始化全部完成了，下一次再登录的时候就是默认80，是不需要输入任何端口号就可以了，直接输 IP 就可以了。我们设置用户名和密码，然后一路下一步，直至完成。打开仪表盘，看现在上面默认就是80，没有端口号了。我们登上去看一下啊，安装完了之后还有一些设置要完成。
首先呢，我们要 DNS 的基本设置，上有 DNS 服务器，把这个复制上。DNS 设置在这儿，其中一个是阿里，一个是腾讯，是国内的，另外2个是谷歌，是国外的，各2个。下面用并行请求，再下面这个本地的 DNS， 那需要你用主路由登进去，看看你的 PPPoE 拨号获得的本地 DNS 是什么。一般情况下有2个，一个主的，一个备的，主用和备用2个 DNS， 把本地的每个人都不一样，登上自己的路由去看一下，然后填写到这儿，然后点应用，然后下面还有一个保存应用就可以了。DNS 拦截默认的有一个，我这儿有一个演示的例子，网上有很多，大家可以自行搜索添加，这个是属于自定义的。有很多作者会把这个东西统筹起来，总结出来，这个过程比较慢，因为这个规则比较大的话，它下载需要很长时间，要耐心等一下。好了，你看这个是102199条，原来那个默认的只有4万多条，差了好多。允许的列表是同样的情况，也是有大神在总结这个。已阻止的服务，这个按需设置，上面都是图形化的操作，很容易就可以，比如这儿有 QQ 啊什么的，很容易都可以操作了。设置好了点保存就行。自定义过滤规则，下面有自定义的一个格式，要阻止哪些域名的时候应该怎么写，然后解除阻止的时候应该怎么写。填好了之后点应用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阻止的服务和自定义规则，然后大家按需来设置，自由发挥吧。开启了之后，需要在客户端上手动的来设置 IP， 或者是在 DHCP 服务里头来指定哪些 IP 分配它 DNS， 把我们这个局域网设定的这个 Edgard 的 DNS 给分配上。比如这台机器，我随便指定一个 IP 地址，默认网关就是主路由的 8.1， 然后 DNS 我用咱们这个 Edgard 建的这个本地的 DNS 服务器的这个 IP 地址填上，我们看一下效果可以。好了，连接上了。看看状态啊 ，IPv4 DNS 是111，看仪表盘里头显示了，我们这台 8.124 目前是过滤了4次 DNS 查询，过滤了1个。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几个主流的网站啊，显示白的地方应该就是过滤掉的广告的位置，它用空白来填充吧。一会儿我们做一个对比，看一下开和不开的这个 DNS， 打开同一个网站有什么区别，一对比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了。如果设置好了 HTTPS， 据说可以把手机的 APP 上的那些不想看的也可以过滤掉。看我这儿是设置的阿里的 DNS 是阿里的，我们看看哈。
看这里有这个横条，下面有好几处，然后这个搜狐的看，我们再改一下，把这儿改成那个我们设置的 DNS 本地的 DNS， 也就是 Edgar 的。看一下，这儿是111。我们打开同样的网站看一下啊，看已经过滤了57次。同样的这个，我们开同样一个页面复制过来，对比一下，看这空白的地方，整个世界都清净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站，刷新一下生效，看区别，右侧中间横条，右侧横条很多啊。过会儿我把一个我自己常用的一个 Edgar 的打开看一下这个对比哈。这刚开始的话，这个平均处理时间还是比较长的，因为处理的太少了嘛。当开的时间久了之后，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像我这网速很一般的话，都可以到10毫秒，像网速比较快的地方可能就几毫秒。那开网页的速度就是非一般，秒开。那这是我常用的一个，这又过滤了6000多个了吧，这是10毫秒。看了一下这个对比，刚开始的话这个时间还比较长，慢慢的这个把 DNS 的缓存全都到了本地的服务器之后，速度就快很多了。我们看一下这个排行哈，我就不点名了，大家自己看了哈。看看他们都是谁，完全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本期应用分享系列就到这儿了，更多软件应用分享，各种玩法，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和讨论组里留言。感谢您的观看，欢迎您和我一同见证一个新频道从零开始的成长。订阅我并打开小铃铛，以便收到节目更新推送。如果您觉得节目做得用心，劳您点赞并分享，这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鼓励。生命不息，折腾不止，爱折腾的老高祝您折腾的开心，开心的折腾。